大家好，我是香顺的小蔡。这个眼前的这一只就是我们的宝 HTR 剑，的拉杆，不是宝剑啊，它是拉杆啊。哇，它是平衡拉左右的拉杆。导演可以专心一点吗？好，等专心，专心一点好不好？专心一点。好，等专心。那已经给它关掉好了。好。哦，它是 HTR 的拉杆哈。哦，这是全新品，但是放太久了，啊，可能藏在某个角落，好不容易翻出来。啊，HTR。HTR 旧款的哈，哇，HTR 哎，SPR，哇，SPR 哎，反了，反了，哎，旧款的，反了，哎耶，SPR 耶，限量一只啊，也只有一只，Only One，卖完就没有了，要卖多少钱呢？卖多少钱？卖多少钱啊？1500块就好了，好不好？1500块，含不含装？装啊装，装不装？啊装装装好，装好。装上车，装上车，对耶，这个很不错哦。这个，这个装了之后，这个开车的时候，都整个车子都协调和谐了，老婆都变漂亮了，老婆会变漂亮，老婆变漂亮了，聪明，儿子都变聪明了，聪明，车子都变好开了，车子都会跑了，对，车子蛮会跑，对，车子蛮会跑，车子变稳定了，1500块了哈，赶快来啊！这个那个马六的已经卖掉了，那这一只我把它放在那个待售区了哈。好，老板要回家吃饭了。好，拜拜啦！1500装到好，装到好，老婆变漂亮了，拜拜。